我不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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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不
两个客气了啊，这一包两袋哦，这一袋百二两袋鱼啊是哦，三包、四包、五包先给钱三百来。来三百哦，三百啊，三百，咱要吃嘛三百。三百。一辆虾饼，你要三千块嘞，叫伊摸起来。我讲等下，到人要来。三百。啊不，你买两包就好啦，百二就好啦，百二就好啦。小姐。买两包百二啊。哈？你要线捞百二。哦，百二有人要来无？是无见嘞，买，先买好。阿姐要来啊，过来啊。买了，先买好啊，你要线捞的啊。捞鱼可以叫，叫他鱼贩帅哥来帮忙。百二个有要来无？线捞鲈鱼啊。OK。拢有啊吼。阿多啊，这个要互伊看一下啊，谢谢。来鲈鱼，我来讲啊，饲到咧啊，啊你有饲无？我来讲要食鲈鱼的钱，两个鲈啊，饲下一个啊，大边一个啊，三百鲈。三百，起步啊，啊咧无啊咧无，两尾哦。哎，够，好好，六尾哦，大尾哦，四尾，三百鲈。哎，三百啊。卖少啊，六尾哦。这样才平，就冇食过。不好意思啊。啊，这三百。喂，我袂走，你袂走，起车，起车，无啦，诶，对对对，三百，哎呦啊，好啊，四五分就对啊，哎呀，四幺六，别讲话啦，冇钱个，而且多卖多咧，自取的啊，没有，自取的钱，你处理，你可以将票分过了啊，自取的过来我看，好，好，好，哎、欸，恁大家来这包干贝鱼翅鸡两斤半，剩这包恁无爱买五百、四百，那免两百咧，剩这包啥物来啦？这啊好啊，我主要来咯。在陪你弄啊，是吧？陪你弄个啊。好，来来吧，我要一家陪你弄。拢会生呀，拢。无要紧，你叫家己去收落啊，你去家己陪弄哦，家己去收落，你两百人家弄着哦，一个只干两包。我当我希望啊，普通物件啊，那好。那上来啊。是的，你头起落啊，你安摩托，啊你头啊，规个摩托做工贵。你讲啊，你加迄个吼，迄、那个小红汤包给个，对啊。来。我见咱今麦目前咧，剩咧五个，哈。我陪你去大开来，是的，你去处理落，你帮我处理。来个，咱们小红汤包。这一包二十粒，我这等下吹吹就做好起来啊！我画你三百五百面，然后何家乡的这个那个小红干包哦，两百上面啊。哎，两百啊！你两百两百，我一包我上好，两百好了。来两百。有两百汤包哦，两百俩。哎，两百。这种吹就做好起来，两百块。有无啊？哎，两百。来上去啦。来。哎，两百。各两百汤包哦，两百块。哎。汤包还有要吃吗？两百。我还讲你无买，人家试一下看嘛，一包了。来买啊！你要两包，两包来啊，来啊！过两百四只，我一包嘛，两百啊，一包过两百四只，我一包，走住。加啦，四个两个三个，我两包来，我三个。啊，四个。我阿你一瓶，我再过你一瓶，我三个。我阿是，我阿是。OK， 过来哦，过来一只，三个。一包够没有？我没有。两百啊，海鲜卷，来一个小笼包，铁路排骨我别了，还是要包粉。哪一天的？要买什么？送，包过了，钱收到我了。来，加一个两个汤哦。你看，要吃铁路排骨的，三百五百面两个了。两百还是无啊？一两个啊？啊，等你啊。哦，一份两个。两个拢有啊，无啊？哎 ，OK。来，没有了，两百。哦，冰心地瓜无问题。冰心地瓜给个。啊，来，无啊，两百块。好啊，两个。哎，迄份你也无时间。啊，这里面无百五了，无啊。哎，都遮尔啊。再来我哩，搁一个百五我哩。两百哟 ，OK。最后一个百五，啥物事啊？轻松啊。最后一个百五，啥物啊？无铁路排骨。左边。加啊。一千的嘛。轻轻地过来。来靠标了，好啊，十二百五啊。来 ，OK， 大家那个大漠冰心地瓜。伊这个旱季吼，我讲讲听，伊这间公司的旱季哦，你当个退兵了，当食恁千万莫去煮啊！你个为恁同过来就做好些啊，一包一公斤，一公斤呢，我画五百，画四百拢免。你去西门去全家吃看嘛，有够贵的，拢照全的，先给钱的人给两百免哦，百五了。大姐，百五哦。有人要吃这个冰烤地瓜无？百五不？
百五，人要食地瓜无？百五，韩吉，韩吉，百五了。这边的客人吃了。拢有啊，好来，啊，你帮我那个收了。好，啊，恁过来买啥？可以直接点菜，没关系哦。九孔。九孔可以不？来，改你先来，莫先我呗，莫去。哦，我看看，这个面条比较胖哦。小孔面是只还是对？哎，无伊弄来说哦。哎哎。带壳包伊。伊这吼，伊这人你讲话半斤半两的五百火锅，伊这同个你讲香不凉，我想加饭加面做好吃。一碟外口420，这两碟800几块，我免让你改800-700。一个人给两包的半斤半两，同个先给一个人给200了。来两包的。半斤半两这上好吃啊，200块。个人要食半斤半两无200了。200。用我小你加加一块饭，加一块面，有够好吃，好吃，真正半斤半包的200呢。200啊。啊，这你买上我袂解，足好吃，这袂足济，来一个到底啥物啊？200呢。200。来个人要半斤半两无200块。200。啊，这个你今日买啥物？我想那个鲑鱼。鲑鱼啊，鲑鱼个可以啊。来，把你倒出去。鲑鱼上面啊，鲑鱼1000块拢无啊，今仔鲑鱼没有够济哦。阿姊要咩？阿姊要咩？没有了。一套2000。来，鲑鱼个冒1000块。再来一箱。来。一箱。我来讲，今仔鲑鱼全部结束啊，来。OK。来，个人要食鲑鱼的无？拢没有了。1000哦，拢无。鲑鱼个有要食无？1000哦。拢有啊吗？我跟你讲，鲑鱼你若无买，人给你试一下，看卖500，如果人要试一下，500啊，500块试试看看。最后一箱啊，500。各位食鲑鱼啊，500拢有啊，哦，都有了。上面食九孔鲍鱼的。我来讲啊，顶面摆一个大阿多来买葱肉馅饼的咧。顶面摆这边2000块这，阿多来买葱肉馅饼买600咧，你怪无？阿姐话你讲，你捌去食饭桌无？来，这个帮我扛下咯。饭桌捌食过无？这就是咱讲个九孔鲍鱼，食饭桌你用啊，这内底有22粒，1公斤。你去食饭桌8000一万的，就是拢食这個。这当然用炊，啊你用沙，我甲你讲一条上好食。恁家过年啊，一定会食年菜，卖你就家己煮，卖你就订外口的。不管你家己煮，还是讲你订外口的。你的佛跳墙甲南龟粒啊落去，你的鸡汤甲南龟粒落去，我来讲个汤头鸡有够好食。一百只，甲咧餐厅食到煞煞1500块，只好无？1500块，了只高干包，1500加1500偌济？3000。唔免让你开3000，我来花你2000就顶个卖2000花，迄个手过手袋啊，新价钱唔免啦，新价钱1500了。1000咯。来上面食九孔鲍鱼1000块。1000。啊，只话请教你，过年到要食年菜，有无？我一粒鲍鱼卖你25块，你唔免想遐济啊！这只高坎鲍鱼全部杀，这一粒卖25块，你买就食鲍鱼。我讲恁听，你若加价1000块给外人家，我只要卖面，我只要搁送你看到，我一粒卖你10几块尔啦，两个就好啦。我还讲最后一个啦，1000来啦。1000啊！呀，一粒10几块鲍鱼，对袂啦？搁一个1000啊！老板，掏钱吗？掏钱，搁一个是诶。三个。剩一个尔无啊？1000啊！咩啊？几个啦？1000块啦。最后一个啦，无啊，1000块。1000啊！对，我你加价，我过啊。你是甲收过啦？最后一个1000，啥物事啊？无。高干八个人要食啊？1000啊！1000啊！见啊无？1000有人要来无？1000啊！一家收过，我等下要大卡，你等下坐大卡。我还讲三个人过，你两百买过我的高干包，你试食看卖，三块你买一盒当哩。300有人要来无？三个，九孔鲍鱼。3个。350人要吃无？九孔鲍鱼，拢有了吗？都有了吼，谢谢。来，我下一只，足水的。来，哥，你甲韭菜水饺吗？你无韭菜水饺吗？我水饺都变足济啦吼。我高丽菜水饺都好啊，拢清了了啊。我甲你讲，这韭菜水饺155条，这好食啥物？这做好食哦。这一包外口55条，上届无爱300块的哦。我一包搁送你，我一包五你。一包55条，300，165条，新价钱你绝对买无超好食的300了。300哦。生死干杯起来，够两杯起来无？300。300。这个韭菜水饺300块，一包五你300了。好吃。都有啊，我来讲，你唔捌买过，你唔敢买啊这。
您全部试吃看卖了，一百了。来一百哦。试试看看，您买袂买袂一百了看吗？来，几号几个？谁呀？一百块，您试吃看吗？买票这个谁呀？一百，您吃看卖，我去试试看看。试试看看一百个，哎不，一百。哎，一百，谢谢啊。老五啊吗？我一百你花了。一百你花，再一个就好啊。韭菜、水饺都无啊。哎，不要这个，再来两个。你还搁一个？三个啊，你无做伙嘛？我今仔三个，搁一包我了。谢谢，感谢你啊！到最后一包，全部结束，一包了。哎，留起来，倒甲。倒啊！哎，包钱啊！过来包鱼啊！哎，算了，包鱼，包鱼可以不？最后一包。包鱼，这个我包吗？包鱼，包六。啊，这包鱼要吃五包不？包鱼好啊，嘿。那到底我包鱼啊，没有够钱，希望给几高钱？来一份啊！鲍鱼这一条鱼啊，我两条五百，你搞买五百三条，你鲍鱼先给我，四条给你哦，五条给你哦，六条给你，来要吃鲍鱼子的到底要来五百？来五百一个啊！五百哦！哎，一瓶啊！来鲍鱼哥，来要吃黄梅鹅了。哦，来两条，五百两条。快支援我这里，箱子给你，把你给你倒给一个情况给。五百收两个，谢谢收的。OK 来，你今仔只要我买五百两个，我这条搁送你哦，这条搁请你哦，这条搁来哦，这条搁给你哦，来五斤的给你。五斤啊！两鱼啊！哦，你等下我再来处理哦，你先提，我再来处理，无紧。吃，搁一份咯。一条鱼啊，我两条五百，三条、四条五百，来六条嘛卖五百，来八条嘛卖五百，迄个过鱼一千五啦哈。我收啊！新上面最好是五百上面啊。五百。来鲍鱼都无啊，一日人家买三百了啊，没有了，三百块。三百啊！最后一个三百了，是吧？哎，三百，三百无哦。吃个泡面啊！最后一个三百谁要吃？最后一个三百了，要吃无鲍鱼？